好的，一首《刀山火海》送给大家，喜欢的请转发、点赞、评论666，关注我的直播间，谢谢。刀，怒斩雪翼雕；伤，豪迈冲云霄；火，翻腾在燃烧；海，掀起了万丈涛；风，吹不过云烟；花，飘不过金边；雪，滴落在心间；月，好似那天星；踏天道，废天地；斩冥王，鬼神替；灭海皇，破天逆；孤身扛起这天地；猛虎啸，龙贪腾；一把弯弓射大鹏；海无边，山无棱；天下任凭火纵横；刀山火海为你闯，万箭齐发孤身挡；鲜血随风在流淌，那一刀斩乱封神榜；霸天下战群狼，兵临城下又何妨？就算刀斩火凶挡，那也要守护这城墙。雪已铺满王道路，烽火狼烟孤身渡；披荆战甲在守护，那谁敢阻挡我脚步？为何脚步还未停，就是要那逆天行？纵观山间黄帝陵，那谁能与我并肩行？猛虎归山苍龙退，为何还要那么累？看我江山多妩媚，那把酒高歌一人醉。既然天下已扛起，那就一直扛到底。这一切都为了你，为你再起手中笔。曾经挥笔写天下，曾经挥笔写神话，再挥笔这刹那，只为写出我牵挂。一人悲，一人醉，一人落泪心憔悴。一杯浊酒两行泪，只是思念在回味。如果号角再次吹，再写当年雁离归；如果蛟龙欲写飞，定是昔日王者归。何为天骄，何为王？何为君子，何为皇？何为猛虎，何为狼？叱咤天下狂人扛，左手剑，右手刀，刀剑齐出鲜血飘。这大旗一人挑，这他妈才被取天骄。好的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关注我的直播间6737323231，我在那里等候你哦。每天